走，走。看这一桶啊，这一桶应该也不少啊。这一桶比上回这水还行。哎呦，这么大海蛎子劈了吗？哈哈。哎呦，看还得吃。哎呦，像是海蛎子皮啊！那剪完之后应该也有斤数。海蛎子皮好也是啊。刚才皮我撕些。对。看能有多少哈？一桶应该是2桶啊，那边还有一些，那边还有一些。啊！哇，太大了啊！非常漂亮。